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靓似伯嘅戏剧人生。咁靓似伯喺粤剧方面有啲咩首本戏呢？咁嗱，佢嘅首本戏啦，就有《龙虎渡江公》《六郎聚子》《四郎探母》《沙陀国借兵》《五元夜出超关》同埋《六国大封赏》。而佢嘅粤剧方面嘅开山剧目啦，就相当之多啊，都咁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开山剧目啦，就分别有《十昼严嵩》《生包公夜审国怀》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《五福红娘》《富士山之恋》《三年一哭二郎桥》《牡丹亭惊梦》《再世红梅记》《西楼错梦》《帝女花》《紫钗记》《蝶影红梨记》《无情宝剑有情天》《雷鸣金鼓战家声》《碧血写春秋》《红楼梦》《池郎舟》《英烈剑中剑》《柳毅全书》《俏潘安》同埋《李后主》。咁除此之外，除阿靓似伯除咗演粤剧之外，佢亦都系拍咗好多电影啊。咁我哋呢度就同大家继续分享佢拍过嘅电影。咁分别有《紫钗记》《帝女花》《三笑姻缘》《李后主》《铁面无私》《包公审乌盘》《玉郎三戏女将军》《孝女珠珠》《冤魂镜》《红心太子》《大红袍》《火凤狂龙》《双拜堂》《花开富贵锦城春》《满堂吉庆》《无情宝剑有情天》《春联戏凤凰》《金箭银龙》《锦绣天堂》《血掌印》《龙虎风云剑》《新夜吊秋喜》《清官斩孝女》《红线女夜渡宝盒》《玉龙太子出家》《烽火恩仇十六年》七手八臂观世音，雷鸣金鼓战家声，撼天雷，薛门七女将，打死不离亲兄弟，碧玉簪，岳飞出世，龙虎风云万里红，石鬼仔出世，春满帝王家，火龙怒吞双虎将，吕驸马金殿鸣冤，七凤斗魔龙，一曲琵琶动汉王，哪吒劈天救母，怪侠粉菊花，百行孝为先，飞天宝扇斗灯，罗成叫官，兰精闹阎府，哪吒三斗红孩儿，哪吒出世，黑玉孤儿，歌唱士林祭塔，火海圣智旗，黛玉葬花，斩柴仔蜂王，虎将争妻，银盒太子乞食告御状，
大明群英会，龙虎恩仇龙虎配，金簡露碎银安殿，秦汉三度摄云岭，金兰花的上集，无敌杨家将，大乡里出醒，白门斩吕布，扎脚小红娘。咁呢套佢系反串呢个崔夫人嘅，彩灵艳，金兰花嘅下集，一张白纸告亲夫，夜光杯嘅上集，万里寻亲记，杨门女将告御状，小侠白金龙，百鸟朝王，神灯换太子，小状元，夜光杯的下集，夜雨秋灯，金凤斩蛟龙，天赐福星，孝感动天的上集，蓝袍野桂香，金镖黄天霸的上集，妻娇郎更娇，云娘，猛鬼孤儿，西施，西河会妻，佛前花送状元归，梨花一枝春带雨，美人计，赴战何文秀，娘子军封王，李仙传，孝感动天的下集，三思四命五重冤，第八才子花占记，金镖黄天霸的下集，精娥刺虎，虎命里雪夜寻夫，龙虎关前烈女云，可怜驸马可怜妻，教子逆君王，长断江南燕子归。咁以上嗰啲戏、嗰啲电影咧，就系全部都喺1960年之后拍摄嘅。咁跟住呢啲咧，就系喺1950年代拍摄嘅。咁1959年咧，咁佢就拍咗《帝女花》。平步青云的上集，蝶影红离记，凄凉媳妇，生死莲枝的上集，惊钗记，杜鹃啼血点点红，闻天香三戏闻太师，战国佳人，山东穆桂英，山东扎脚穆桂英上集，包公夜审行尸，沉香扇。咁跟住就1958年嘅黄飞虎反五关嘅续集，秦香莲，寒霜子雪夜过情关，春风带得归来宴，妻贤子孝母含冤，清官斩截虎，一夜九更天，三娘教子，呢套就相当之出名啦。佢饰演呢个宝叔，惊钗记，梁祝恨史，李如贞，狸猫换太子。咁跟住1957年嘅就有合珠记，包公三手血掌印，包公奇案欢难计。跟住就1952年，生包公夜审奸国怀，十昼严嵩。咁1951年就帝苑春心化杜鹃。咁最后咧就1940年嘅万里寻夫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靓次伯嘅演艺人生，佢拍过啲咩戏，同埋做过啲咩。佢嘅首本粤剧啊，同埋佢嘅开山粤剧，咁就分享到呢度，亦都完结啦。咁喜欢呢条
片的朋友，请大家多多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尽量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M 频道。我哋下一条片继续同大家分享其他老官嘅生平。好，拜拜。